喂，大家好，我是凹老师。今天我们来继续来聊这个柴犬币啊。柴犬币的话呢，这几天以来的话呢，随大盘的一个上涨啊，整体来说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整体来说呢，它是有一个上涨的一个趋势啊，尤其是在我们来看就在这个位置，大概就是11月20多号的时候啊，在0.008啊。那么的话呢，呃，应该是在这个位置啊，就是11月28啊，就0.005个08，然后呢，最高呢涨到了就是0.00939啊。那现在的话呢，就处于一个什么一个持平的一个横向的一个阶段啊。但对于针对这个币的话呢，我依然相信这个币啊。会在即将到来的牛市涨到0.0003，对吧？那我们来看看今天的一个变动情况啊。今天的话呢，确实有一部分资金退出来啊，就是在3号中午12点的，就是中午的2点多钟那会儿啊，就是稍微有一丢丢的一个回调啊，有资金的一个流出，但流出量不是很大啊。我们通过它这个对应的这个资金的来看就知道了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正好的话呢，就是在我们来看啊，你看啊，今天的话呢，确实啊，有一部分资金的一个流出啊，尤其是主力资金的净流出量达到了97.13万，但是反而的话呢，也有一些散户在抄底啊，散户的抄底量呢达到了1155万啊，从中可以看得出来呢，大家对于这个柴犬币啊还是很热爱的，还是很喜欢的啊。所以的话呢，我觉得啊，大多数人是很明智的，对吧？针对于这个币的话呢，很多人还是对这个币还是抱有希望啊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个币啊越跌我们就要越买进啊，越买进。所以我支持大家继续加仓啊，加仓。然后呢，在12月中旬可能会涨到0.0003啊，我比较相信这个币有这个机会啊。今天的这个它为什么下跌？这个线呢，跟比特币很类似啊，比特币呢也是一样啊，也是一样，也是在接近这2点多钟的时候，也是一根下阴线啊，所以呢导致这个柴犬币呢紧跟着下跌。那也就是说，这个柴犬币啊是受什么大盘的影响的？大盘的话呢，只要回暖，它就跟着回暖。所以呢，这个币啊依然是有投资的一个价值啊，所以我依然力挺这个币，大家有机会还是可以加仓啊。然后呢，机构的话呢，目前来说，今天机构呢没有很大的一个变化啊，都是这个不加也不减啊。第一名依然在410.33万亿枚啊，没有变化。我们它的消息面有哪些利好？关于这个柴犬币的话，消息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消息面的话呢，依然还是这个今天是有个利好是吧？世界经济论坛，对吧？呃，这里的话呢，虽然是否认了这个邀请这个露娜 C，这个柴犬币啊，但是呢，从这里可以看得出来呢，这个柴犬币啊，还是有一定的受影响力吧。加上呢，前几天公布了一个新闻，就是可以用柴犬币来购买这个鞋子啊，品牌鞋子。所以呢，这个柴犬币的这个公信力还在啊。那么呢，现在就是因为整个市场呢有一点点低迷啊，所以呢，大家要支持啊，拿住这个币啊，拿住这个币，机会还是很大的，很大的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啊，比特币的今天行情啊。大饼今天行情的话呢，整体的行情呢是看多啊，既然看多，而且呢有一些币还是上涨，比如说菲尔币啊，这些老币种还是有机会上涨的。然后比特币的这个是有所涨幅吧，就接近17000，对吧？虽然呢插了一根阴线，但是呢依然保持在16900到17000之间。比特币的话呢，这个主力资金呢依然有3.7亿的一个资金进来，还是利好的啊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啊，只要是比特币啊这个上涨，那肯定这个也会带动这个
柴犬币的一个上涨啊。所以呢，大家一定要趁着记住啊，叫低进高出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个位置比较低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买进，对吧？然后等它涨到0.00004个03的时候，我们就出场就可以了啊。所以我力挺柴犬币，大家有机会的话呢，还是可以去加仓啊，加仓。然后呢，整个市场的话呢，慢慢我觉得哈，是随着比特币的上涨啊，整个的市场的话呢，就会看多啊，所以我们要学会去加仓。那加仓我们加哪一些币种呢？对吧？那这里的话呢，我这就有推荐啊。首先呢，就是加仓的话呢，我们有哪些币种要先避开，不要加，这才是很关键的啊。哪些币种不要加呢？那这里的话呢，我就有说了啊，像这个体育板块的啊，那就不用加了啊，体育板块的就不用加了，因为体育板块基本上都已经是过去式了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像暴雷的不用加啊，就12个币种也不用加。那哪些币种可以加呢？这里的话呢，我在我的社区里面就有讲了，比如说，像狗狗币啊，对吧？就是买进的啊，我这里都有比较详细的一个策略啊，像这些策略啊，还有昨天我发的这个适合加仓的一些币种，像狗狗币啊、柴犬币啊，还有露娜 Z 啊这些老币种啊，只要是以前老币种都是可以加的啊，除非是暴雷的啊。这个是我的地址社区，大家如果想这样跟我们一块囤币的话也可以。另外呢，我还有一个专门做合约的一个社区啊，我们看一下知识合约的社区里边呢会有老师给到一个策略啊，就是现货的一个策略。当然我们也有老师能给到一个合约的一个策略啊，包括以太坊啊、比特币的一个策略啊。那如果你有这合约呢，也可以进来啊。那怎么进社区呢？那么进社区其实也是很简单的，只是要私信让我老师，这是我的一个企业微信啊，也可以扫码加我，或者加我的微信号、钉钉号、电报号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那进社区呢，我最少推荐10个以上的 UGB 给大家，还有专门的 K 线讲解啊。我呢能够推荐很多的好币种啊，对吧？发现很多的百倍币，然后推荐给大家。这个会员呢跟我买的赚了5倍多啊。这个会员呢，这另外一个会员呢跟了我也赚了几十万啊。总体来说，跟着我会员还是盈利蛮多的啊。那想进社区的，那还是这样的啊。大家直接扫码啊，加我的二维码或者是我的微信、钉钉电报都可以啊。好了，柴犬币我大概就讲那么多，我也坚持啊，坚持。